天气太热，你中暑了。等我。商言，好好训练啊！我不是故意要大声叫你的，我前面叫你都没听见，所以我就喊了你一声。不是，你刚才下面比了什么？我一句都没听懂。我说你一定很辛苦吧，让你在上面等我。你看，听我说，我不反对任何关起门来的亲热，但是在公众场合要注意影响，要不然被人看了笑话怎么办？知道了，你尝一口。哎，听我说完。我是个男的，我不怕吃亏，最后吃亏的都是你，你明白吗？明白啊。好喝吗？还可以。多喝一点。搞什么？就放小孩出去玩10分钟，回来怎么就这样了？小敏，跟我来。还请你带大家继续训练。没站稳。那个，你会不会觉得无聊啊？不会啊，这里很好玩的。其实，酒店1楼大堂，你从后门出去有沙滩，你可以去逛逛。想吃什么呢？喝什么，直接挂房上就好了。沙滩呢是几个酒店连在一起的，你别走丢了。不会的。手机还有电吗？有很多店呢。假如你手机弄丢了，你就先回大。你怎么跟唐僧似的啰里吧嗦的？我又不是小朋友，肯定不会丢的，你放心吧。我给大家买的水果，你给他们拿进去吧。椰子汁我只给你买了1个。拜拜。走了。一会儿找你。那个，有人给你们买了水果啊？有人是谁啊？还有人不动放手？来传个球啊！传个球，来。哎 Hello， 你们好。怎么一个人啊？不跟他们一起玩吗？没有带比基尼。你好，我是闵少飞。你好。老韩过去的好兄弟。我知道，我认识你。哎呦，有看 CTF 周刊？不是，是我认识他以后，收集了很多他的资料，所以你们我都认识。哎呦，有心啊！哎，我去买点喝的吧，好不好？行啊，喝2杯。不用客气。没关系，自己人。快点回来啊！好，谢谢啊，太客气了。聊聊。好啊。那天我听你唱个小毛驴儿，挺忧伤的，是不是跟老韩发生什么事儿了？对不起啊，我无意要打听你们的隐私。我以前是当队长的，现在又负责管理战队，最基本的就是读人心，所以我看出来了。韩商言以前是住在挪威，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？我就知道你要向我打听老韩。网聊，
那你们是几年认识的？大概是05年左右吧。我们在网上聊得非常投机，所以他就从挪威来找我了。就因为在网上聊得很好，他就从挪威来找你了？老韩这个人啊，他性格古怪，你不能用那种正常人的思维去思考他。水瓶座确实怪怪的。怪怪的，你还喜欢啊？来喽！谢谢。凉的可不可以喝啊？可以，没问题。来，这个给你。哦，谢谢。哎，哦，欢迎！你结束了，尝尝。杯子里是什么？米少飞给我的。这是酒，小孩子喝什么酒？哎呦，老韩没事，这没几度而已，水蜜桃口味，加点冰块，冰冰凉凉，喝多舒服啊！谢谢照顾我们家小孩儿。哎，自己兄弟别客气。过几天有空，我想找你好好谈谈。欢迎你哦！走了，拜拜。来，我一定不能烦他，我也不可以总是找他玩，他实在太忙了，不能打扰他。我一个人可以的。童年，你一个人啊？哦，我想也是，他们都在训练，很忙的。要不我陪你？没关系，我自己可以。没事，我也闲着，而且我也没吃饭，带你去吃海鲜大餐。不用了，真的。哎呀，反正都是要吃饭的嘛，我带你去逛逛三亚好玩的地方，然后吃好吃的海鲜。到了，谢谢啊。小心啊。谢谢啊。这儿的老板我很熟的，这海鲜特别好吃。哎，你有没有特别想吃什么呀？没有，我都可以的。好的，那我就点这边最有名的。好。训练提前，只有10分钟时间，来吧。怎么了？上次见面也挺仓促的，没来得及跟你叙叙旧。咱们兄弟需要叙什么旧啊？感情永远都在。小米，来 KK 吧。韩商言，我没有那个价值，犯不着让你再三挖我过去吧。你们每一个人在我心中都是无价的。我知道你这个人重情重义，但选手的价值是可以被计算出来的。我的成绩很差，我去那边不是扯你后腿吗？ Solo 他只是为别人打工，他混得再好，他也罩不住你。你好不容易回来了，我不希望你就这么回去。哎呀，要不是要训练，不然早就跟你喝2杯了。转移话题了，放过我吧，大哥。我上次因为这件事情差点和你闹掰。劝不动你。 算了，滚吧，回去训练去吧。走啦。
你好。你好。麻烦问一下，地图上显示的这个位置怎么走？这边的话，你往这边走，大概3公里左右就到了，是家海鲜餐厅。谢谢啊。不客气。那个，您需要带把伞吗？因为看天气快下雨了。没事，谢谢。不客气。你点了这么多菜，太不好意思了。放心，我跟这儿老板挺熟的，你多吃点，这价格很实在的。谢谢。哎，这个好吃。来，没关系，我自己来吧。你多吃一点。拍这个。好，谢谢。你怎么不吃啊？哦，你放心，我常吃呢。你这么一直看着我，有点怪怪的。我不好意思吃，要不要一起啊？不用了，你吃吧。是不是有什么问题要问我？也没什么特别的，我只是很少看到有人跟我们家商言走在一起，就是有点好奇。哦，这样。你是他的女朋友？没错，我是他的女朋友。我们双方父母呢都已经一起吃过饭、见过面了。哦，就是今年过年的时候一起吃的年夜饭。一起吃过年夜饭也没什么嘛。我想，你就是太年轻了，对很多事情你应该不太了解。像商言这样的男人，其实你们不一定是适合的。韩商言刚进 CTF 圈的时候，我是他的粉丝，那时候我也不太懂，但是我哥哥喜欢编程什么的，我就跟着学，也就接触了 CTF。后来呢，我就开始关注他，就好喜欢我们商言啊。然后，他就忽然退役了。但是你知道吗，童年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因为商言，我才走入这个行业的。我知道啊，之前阿娟都跟我说了，她的粉丝很多的，所以我非常能理解你的心情。我才不止什么粉丝，好不好？要是我早一点跟着商言，他呢就不会这么早退役了。而且凭我的能力，不出3年，他呢就一定能够成为世界第一。中国的第一人。你看上去挺显小的，你和商言的年龄应该差得挺大的吧？你大学毕业了吗？今年研究生毕业。哎呀，看上去一点也不像。我才不要告诉你我读过少年班呢，年轻怎么了？老女人，哼！一个成功的男人，背后一定都有一个重要的女人。我知道呀，我很理解他的，我支持他，这个你就不用担心了。那还不行，男人的事业心都很重的，一个能够帮助男人事业成功的女人，才是最后能留在他身边的人。倒是那些年轻貌美，阻碍他事业发展的人，那就不过只是浮光掠影，船过水无痕的短暂缘分。哎呀，怎么这么多苍蝇啊？飞来飞去的，嗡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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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烦死了！哎，别动哦，你那儿有一个，我帮你打掉。哼。所以你跟我说这些都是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，没别的意思，就只是看你年轻，我怕你受伤。像商言这样的男人，你可能不太了解，他未必适合你。他不适合，谁适合？商言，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想知道，自然就知道了。商言，我们刚还聊到你呢，来，你也一起吃吧。来，我就是想说你忙，然后他一个人也很可怜，我就把童年带到这儿来玩玩，顺便我带他品尝这个三亚美食，你也尝尝吧。好吃吗？好吃吗？这样子的鸿门宴，谁吃都不会开心。
这个方向吃，应该会开心一点。哎，够得着吧？哦，对了，刚才爷爷还给我打电话了，说他想你了。真的吗？那我一会儿给爷爷打过去，我也想爷爷了。好。我看你们好像挺开心的，那我那儿还有事，我先走啦。你忙去吧。啊，我真的走了，拜拜，不送啦。好的。爷爷在家吗？我现在给爷爷打个电话吧。不用了，他没找你。啊？你刚才不吃他醋吗？我配合你，哄你开心。看你这委屈的脸，他刚才跟你说什么了？他说他是你的粉丝。哦。你过去就认识他吗？他就是一狂热的迷妹，一心想进入这个圈子。他说他很早参加过 CTF 比赛，可厉害了，哪像我。厉害管什么用？我又不喜欢他，你说对不对？你衣服怎么湿了？蓝天白云，晴空万里，突然暴风雨。那你怎么不知道打把伞呢？担心，着急过来。好吃吗？还挺好吃的，还人不怎么样，选的这餐馆吧，还有这食物都还挺好的，你也多吃点。刚才他一直絮絮叨叨跟我说话，我吃的特别多，这个超好吃。啊，好吃吗？还不错啊。有话说。没话说。你还要开始新的生活，带个孩子你结婚都难。我就没打算结婚，我有她就够了。Solo， 我很想我的女儿。她也是我的女儿。他们怎么了？你知道吗？你是我的初恋。是我爱过的第一个人，我没有后悔和你在一起过。如果再来一次，我不会瞒着你生下他。我是分手之后太爱你了，才会生下他。过去的事情都过去了，多说无益。Solo， 我想要我的女儿，你给我个机会，开在我怀胎10月生下她，给我个机会。有很多事情你没有办法插手，没有办法教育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比如说，我记得我小学毕业的时候，第一次生理期，我吓得不行，都是我妈妈在开导我。如果要我跟爸爸讲，我是不敢的。这只是一件小事，还有很多。
女孩子有很多身心发育的事情，你都没有办法开口。你难道自己没有体会吗？说完了吗？你让我仔细想想。